Hoi Nama 四，深度评测。12月17日，华为在长沙发布了 Nama 四，这是一部充满先锋意味的手机。首创了极点全面屏，自然是其最大的亮点，再加上首次使用4800万像素 CMOS， 让我们看到了华为手机满满的诚意。不过，一如我们之前对华为的了解一样，即使先锋，这也是一部经过深思熟虑、取舍有度的作品。究竟 Nama 四的极点全面屏是什么来头？前置自拍会因为极点全面屏而受到影响吗？首部三摄加持的 Nama 新品拍照效果又将如何？除了屏幕与拍照之外， Nama 四还有什么值得关注的地方？又适合哪些人群使用呢？面对这些问题，我们接下来将为你拨开层层的面纱。首先来看看 Nama 四的基本参数，极点全面屏造就了它 86.3% 的屏占比，前置2500万像素海报级自拍，后置4800万像素三摄模块，也保证了 Nama 四的拍照水平。性能上标配 8GB RAM 加7970，也完全能够满足你的日常需求。华为 Nama 四的后置相机使用了不同的2000万像素后置和4800万后置两个版本，售价分别为3099和3399。除了后置相机之外，硬件上没有其他区别。不同于如今同质化严重的诸多手机，华为 Nama 四在你看到它的第一眼就能够被惊艳到。在正面没有任何的相机传感器的情况下，仅靠屏下镜头和微缝传感器就达到了 86.3% 的屏占比。简单极致就是我对华为 Nama 四手机的第一印象。157×75.1×7.7毫米的握感，172克的机身重量也非常得体。当然最令人惊艳的还是 Nama 四对屏幕边框的大幅飞跃。即便抛开了刘海到极点的演变， Nama 四对 Nama 三的边框也有了非常明显的缩窄，尤其是底部的 LCD 屏幕上做到了 3.9 毫米，已经不弱于市面上主流的 OLED 屏幕了。那么华为 Nama 四是如何再一次将屏幕推向新的极致呢？我们都知道，阻碍真全面屏进化的最大问题其实就是如何隐藏前置诸多的传感器和摄像头。滑盖设计、双屏设计、弹出设计，其实这些想方设法的将相关结构放在其他地方，而 Nama 四的前置摄像头采用了华为独创的盲孔技术，最大化的保留了屏幕的完整性，在 4.5 毫米的开孔当中装入了一枚直径为 3.05 毫米的前置摄像头，这对于一体化工艺和组装精度都有了不小的要求，当然效果也足以让我们满意。位于屏幕左上角的极光一点，不仅在视觉上比曾经的刘海水滴要好看不少，而且实实在在地减少了前置摄像头对屏幕的占用。解决了摄像头，咱们再来聊聊其他的传感器，距离传感器、环境光传感器、听筒、LED 提示灯，这些我们平时不太关注的元器件，承载了手机组的诸多功能的基础，华为则又一次在 Nama 系列上展示了他们在科研上的实力，首创的顶出距离传感器。被放置在中框顶部，通过折射来实现屏幕方向的距离感应，完美的承担了传统距离传感器的功能，而且没有丝毫的正面面积。极窄的微缝环境光传感器、微缝式听筒、隐藏 LED 同样挪到了手机中框顶部，上边框宽度仅为 1.85 毫米，至此 Nama 四的极点全面屏才算是修炼完成。华为 Nama 四后置三摄分别为4800万像素主镜头、1600万像素超广角镜头和200万像素景深虚化镜头，其中主摄 CMOS 为1/2英寸大小的传感器，配合 f.8 大光圈以及6P 式镜头。P20 Pro 同款4像素合一技术，
更是能在夜拍时贡献出更加精彩的成片。前置自拍依然是我们喜闻乐见的海豹级2500万像素自拍，而且升级美颜算法不仅包括专业静态美颜，就连视频通话、微信聊天里的动态的你依然是元气满满。不过因为我们目前手中的系统固件还没有到最终版，所以不少功能还没有完全解锁。Nova 4采用了一块 19.25:9 的 6.4 寸 LCD 屏，屏幕分辨率为 2310×1080， 显示效果基本令人满意，色温偏冷，讨好眼球，色彩显示准确艳丽，而一般 LCD 常见的透影问题也控制得非常不错，以至于 LCD 的传统优势最高亮度已经超过了450尼特，日光下使用也不成问题。不过限于 LCD 的背光发光原理， Nova 4的极点附近的屏幕亮度没有下降，只不过如果不是仔细观察，很难能够看出差别，也不会对日常使用产生影响。另外因为屏幕和摄像头之间还是有1毫米左右的距离，对自拍时也不会产生影响。 Nova 4采用了华为麒麟970处理器，10纳米工艺制程，搭配 NPU AI 加持，如今7纳米的麒麟980和 A12 之外，它依然称得上是综合表现非常出色的一颗芯片，搭配 8GB RAM 和全新升级的 EMUI 9.0， 我们完全不用担心 Nova 4的性能表现问题。在实际游戏测试当中也印证了这一点，在运行王者荣耀高帧率模式下， Nova 可以做到60帧满帧运行，在运行荒野行动这种高性能吃鸡游戏一样可以达到50帧以上的流畅运行。总结，从 Nova 3E 开始， Nova 系列一直都是华为科技先锋军，从刘海屏再到极点屏，它秉承了年轻时尚定位的 Nova 系列，敢于把最新技术秀给 Nova 新人，清晰的市场定位，个性十足的外观设计，还有非常高的综合得分，让 Nova 4成为一部完成度非常高的手机。